大风车棒棒糖，呵呵，来，我们给它拆开啊，拆糖的快乐，你们永远体会不到。哇，好漂亮啊！你就问它漂不漂亮？来，咱们转一下啊，转到哪一个咱们吃哪一个颜色，好不好？呀，黄色的。啊哈哈，芒果味的。来，咱们再吃一个，你们喜欢什么味道的呀？这个橙色的。这个是橙子味的，就是有点太甜了，兄弟们。不呀，有点齁定啊。